无限 FD 有口皆碑。最照顾我的一个地方，因为我今年其实去年才发专辑，然后今年没有发专辑，但是有一些单歌的作品，然后不过就是有办了巡回的演唱会，然后来到高雄的时候就是都是完售的情况，所以非常谢谢高雄的照顾，谢谢你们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要唱的这首歌是也是我自己写的歌，然后我不知道大家对新年2017年有没有新的希望。我其实以前小的时候啦，每年都会有新的目标，不同的希望，但是每年都没有达成，对，所以我就决定我要好好的做完每一个当下，然后好好的珍惜每个当下。然后接下来这首歌呢，其实也是对我自己的一个提醒，因为我希望自己对身边爱的人可以讲话不要太直接，然后不要这么的坏脾气。这首歌《坏脾气》送给你们。哎 ，Hello， 那边有朋友。嗨，你们好。Hello，Hello。假装无所谓，用口是心非，来掩饰我对你的感觉。那浪漫情节比不上直觉，反正沉淀只为引人迷恋。我会很任性，不再让犹豫占据了我和你的默契，有一点嘴硬，又不想失去，猫的牙的喘不过气。傻的可以直线条前进，只要有你的世界里，坏脾气就是轻易起，大方坏脾气你们吗？因为好像真的蛮多人的。嗨，我会很担心，不再让犹豫牵住了我和你的默契，有一点在意，又不想失去，猫的牙的喘不过气。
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参与我们的赞助计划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掌握最新影片动态。所有影片版权所有禁止上传中国网站。Thanks for watching. Please participate in our sponsorship program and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. All video copyrights reserved. Uploading PRC websites is prohibited.